为什么游览车要做这么高？那现在看看，现在破裂呐！对啊，跟咱都无关的呀。我用很久了，一破裂。
可以就龙云就跟他去就好，你也那边叫叫叫叫叫什么？我跌倒了。哇，小哥。启动，请注意行车安全。北京啊，干！旁边有没有车？啊，要是忘记，忘记了。